同学们，我们拿出道德教育的课本，打开第109页。现在我要教的是尊重师长，来打开，尊重师长。老师，做你的行为就是阿夸的。其实我就是阿瓜妹。其实我很认真的跟你们讲，我就是西瓜、冬瓜、哈密瓜、黄瓜、苦瓜、种瓜、德瓜，你们就叫我阿瓜喽。哎呀，真的是无言了哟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叫小许。OK， 针对这一个最近最火爆的事情，就是一位老师被骂阿瓜的事件。OK， 那么我想看，如果你是一名老师，你被一位同学骂你是阿瓜，是认为这个老师他当下会生气，是因为他觉得他严重的被一名学生侮辱，更何况是在这么多学生面前被骂阿瓜，可见他那个时候他的自尊已经是受侮辱了。 OK， 是也是有错，为什么有错呢？因为他当下没有控制好情绪，没有控制好，所以导致他拿起藤鞭狠狠地打了几下，闹成现在被家长投诉。那就给你们一个建议，一个提醒，一个忠告，想要当老师的朋友们，你们一定要学会一个字，那就是忍耐，还有一颗非常正面的强心脏。跌到无底洞。